100万军队，不堪一击。爸爸，您身为一个高级将领，不应该说出这样的话。华北长城一战，日本人4000士兵，打败我军30000。日本人的重武器锐不可挡，所向无敌。日本人有1000000辆坦克，飞机数千架。无论你在地面作战还是在空中作战，我们都不是日本人的对手。何况日本人的海军比我们强大10倍以上。我们有什么？有4亿血肉之躯铸成的长城。血肉之躯铸成的长城能抵挡过钢铁铸成的军队吗？这不可笑之极吗？这中国的形势越战越败，速战速败，不战也败。爸爸，你怎么这么悲观呀？照您的意思，我们中华民族就只有举双手投降了吗？这是现实，这不叫投降，在战略上叫求和。求和共生存，求和去寻找新的生机。人生短暂，一生的征兆被日本人给毁了。求和就是投降，爸爸，你可千万不能做投降派啊！你要是有一天做了投降派，我就不认你这个爸爸了。你一个小女子，你懂什么？行了，我们不谈政治。谁知道未来是什么呢？对，我们不谈未来，只谈今天。啊，你觉得你跟桑田很幸福，你们想结婚，我不反对。说句实话，在中国这样惨淡的黑暗形势下，对你来说，婚姻是你的一线希望。谢谢爸爸。薇薇，其实像你这样的家世，好好的跑去做什么记者真是，在家里做做大小姐多好。我不想闲着，我觉得女人应该和男人一样出去工作。我爸爸当官那是他的事儿，和我没什么关系。喂，我们晚上大饭店开个房间好好聊聊。 Michael， 我们俩是好朋友，再说我已经有男朋友了。哦，不告诉你。Shit, who is the lucky guy? Bullshit. Hey! 我老公说，那个李梦露这么漂亮的女人啊，可能死得冤枉。啊？怎么回事啊？她死之前2个月啊，有一个男的一直到我老公药店里去买药。哎，有一种药叫本必巴的，你知道吧？我不知道哎。这个男人啊，像花痴一样的，去买药说是要给李梦露吃，而且他要给他下毒。他怎么花痴的呀？我老公认识这个男人，他经常到我老公药店里买药。哎，那种药其实就是砒霜，只是起了一个洋名字。他说要给李梦露吃，还说什么得不到美就要跟美一起毁灭。哎呦，我老公以为他神经搭错了。但是人家能给得出钞票，药还是要卖给人家的了。谢谢。Let's go to the hotel. I'm sorry, I have a husband. I have to go. Bye bye. Another lucky guy. Oh shit!
有什么需要吗？我买点药。什么药？苯巴比。这可是毒药，你要用它来做什么？我们家有很大的老鼠，我想用米饭裹着苯巴比让老鼠吃。可以。请问这种药老鼠吃了以后会不会气窍流血？不知道，反正没人买这种药给老鼠吃，人吃了肯定会气窍流血，而且死后骨头会变黑。而且这种药还有一个中国学名叫信使。李梦露在跳楼之前已经中毒，谁是杀害李梦露的凶手？买药人。这简直是条爆炸性的新闻啊，把上海滩都要给轰塌了。明天下午所有的报纸和电台肯定会引用我们报纸的内容，这下我们可是打了一场大大的翻身仗啊。你的消息是从哪里来的？我对我所写的所有东西负责。好，胡卫卫，胡部长的女儿说负责，那就一定负得起这个责。马上拍板。老张，张毅，跟我来。这个人长得病殃殃的，脸色很苍白。你知道这个人住在什么地方吗？不知道，应该离药店不远。他来过几次，每次都问店员喜不喜欢李梦露，说李梦露是他老婆。我们店员都笑他。最后一次是我接待他的，他说要给李梦露吃砒霜，我们一直把他当花痴，没当一回事儿。过了两个月，李梦露死了，我们很害怕，也没有敢报警。谁会把一个花痴的话当真呀？是不是这个人？是他。朱阳已经好几天没有来上班了。他没请假？没有。张毅，你留下，马上你跟我来。好。桑天，这可是我们的独家新闻呀！你这回可是帮了我们大忙了。关于朱央就是杀人凶手的事情，我得立刻见报。不行，我们没有足够的证据。你干涉新闻自由。虽然这个朱央有重大的嫌疑，但是凭我的直觉，一个小小的银行职员怎么可能去杀害大名鼎鼎的李梦露呢？罗探长，干什么？朱央呢？他好几天没有回家了，我们也很担心，不知道他到哪里去了。所有和李梦露有关的东西都不见了。朱央到底出什么事了？他杀了人。杀了人？他到底在什么地方？不知道。另外还有一处房子，他经常一个人在那儿住。我一定要抓住朱央。朱央。
叫什么？我是李强。干什么？我是卖烟的。为什么跑？有人买了我烟不给钱，我就追。我叫你为什么不停？我没听见。怎么证明你是卖烟的？我烟摊就在那里，不信你给我来。过去。这就是我烟摊，怎么回事啊？警察以为我是小偷，就过来证明一下。没错，这是他的烟摊。局长。哦，局长，局长。这个人是被人勒杀的，是被人从身后袭击勒死的，应该是熟人干的，因为屋子里面没有撬窃的痕迹。但是事发突然，现场有40多个脚印，无法排查。桑田，你行动为什么不和我说一声啊？你是越来越不把我这个师傅放眼里了。局长，现在已经非常明显了。什么明显？李莫露是死于非命，是他杀。桑田，这个朱央买了砒霜就一定是给李莫露吃的吗？嗯？他喜欢李梦露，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他有条件有机会去接触李梦露吗？这只不过是一个巧合。我早就跟你说过了，这就是一个电影明星的自杀案，可是你非要把事情搞这么大。朱央曾经跟那个药店的老板说过，他要害死李梦露，他要和李梦露一起去死，这件事情我可是有证人的。哈，这种疯人说的话你也相信？那中央的事怎么说？怎么解释？现在很明显，他是被人勒死的，是他杀。这个凶手我们不找了吗？凶手当然要找，但是你不能什么事情都和李梦露的死挂上钩啊。这个朱央买药，怎么交给李梦露的？他是孙悟空，他钻到牛魔王的肚子里了。局长，想证明这一切，我倒是有个建议。我建议对李梦露的尸体进行开棺验尸。桑田，我发现你真的是疯了。先开始要解剖尸体，现在你要开棺验尸。如果开棺验尸之后他不是砒霜中毒，怎么办？这么大的事情谁来负责任？这么一个倾国倾城的女人，你就让她入土为安吧。师父，我坚持请求开棺验尸，只有证明了李梦露死的时候的七窍流血是由于砒霜的作用而不是坠楼，那我们侦破的范围就可以更加明确了。不要胡思乱想了，朱央之死就是一个单独的案件，不要和李梦露之死联系在一起。我不反对一查，但是绝不许开棺验尸。师父，要我说，李梦露这个案子咱们就算了吧。局长那边也不支持咱们再办下去。更何况，咱们跟局长那边闹掰了，也没有什么必要。而且，当初你刚进局里的时候，
我们现在啊，就要拨开这一层层的烟雾，最后见天晴。本来我们早就见到天晴了，就是那个胡薇薇把李梦露死于砒霜这件事情在报纸上披露了，所以我们现在才迷雾重重。哎，师傅，那我们下一步应该怎么办？我们还是得要求我们的局长同意我们开棺验尸，只有验了尸了，我们才能够证明李梦露死之前的确是服了砒霜，我们就可以更快地接近这个杀人凶手。可是局长怎么可能会同意呢？解铃还得系铃人呢。那个记者胡薇薇不是把这个砒霜案的事情透露出去了吗？为什么他不可以接着把这个事情继续报道呢？在报纸上进行轰炸呢？对啊，众怒难犯啊。如果民众愤怒了，当局就会有压力，这样局长也就没办法了。我今天特别高兴，因为大侦探第一次和我浪漫约会。我也很高兴。啊，我好像闻到了一股香味儿，是花，玫瑰花，爱情的玫瑰，对不对？快把花给我，你快给我嘛，我都快等不及了，我爱情的玫瑰花。看来你的嗅觉还不够灵敏。康乃馨，我们还是友谊啊。我爸爸都答应了我和你结婚了。我还没答应呢。我不管你答应不答应，反正你听好了，我是新时代的女性，我敢做敢为，我现在就向全世界人宣布，我爱罗桑天，我要和他结百年之好。我爱罗桑天，我要和他结百年之好。薇薇，你是个非常可爱的女性，你的这些话让我非常的感动，但是现在还不是时候，我需要你的帮助。哦，我就知道大侦探特意来找我，一不谈爱情，二不谈结婚，一定有什么事情要求我。好吧，你说吧。李梦露死了，朱央又被人杀了，我们对朱央的所有的人际关系都进行了一次排查，没有线索，而之前我们所掌握的几个嫌疑人也没有什么重大的突破，这个案子现在成了一个迷局。那能怎么办呢？你想不想知道李梦露死亡的真相？当然想了。你想不想保持新闻的真正的自由？我们记者是无冕之王，我怕谁啊？我一直怀疑李梦露是被人下了砒霜服毒之后再被人推下了楼造成了自杀现场。这个案子之前有了一些纰漏，那就是我们之前没有对李梦露的尸体进行解剖，而现在这个谜局能够解开的唯一的途径只有开棺验尸了。只有开棺验尸才能证明李梦露死之前是不是服了毒药，但是现在我们局长不同意开棺验尸，现在只有你能够帮我。我怎么帮助你？联合上海各界的报纸继续披露李梦露这件事情，要求开棺验尸，还李梦露一个公正。这倒是不难，你想想我许多的大学同学都在报社当记者，我只要举行一个派对跟他们说明情况应该就可以了。这听起来似乎我们已经成功一半了。一定会成功的。不过你要答应我，等案子破了咱们俩就结婚。探长，我们喜欢你呀、啊，就连相信誉一次嘛。
听了许多地方，才找到你。你找我干什么？张哥，你不是知道我一直想做你的线人吗？做线人不是有大王拿吗？你不发展我，那我就自己发展自己了。我刚刚得到一个消息，有两伙烟贩在徐家汇龙华的那个树林里进行烟土交易。那烟土的价格有4000大洋呢。消息可靠吗？我用我人头担保，这消息绝对可靠。别废话，走，带路。好。看看什么情况。把管坑给埋了。什么？张哥，等一下，让他们把自己的坟墓挖好。是时候了。走！我是探长罗桑天，你们都乖点，你随时打死你们。罗桑天，罗大探长，既然您都看到了，我们兄弟也不容易，见得有份，这大烟分你一半，换我们兄弟一马如何？你什么意思，嫌少？那你要多少？把大烟全部留下，我就放你们一条生路。姓罗的，你不要欺人太甚。都说你大探长是神枪手，现在玩黑吃黑了，老子不信这个邪。杀了，这事可闹大了，这一共可是6条人命啊，张哥！大惊小怪什么？
师弟啊，吓我一跳，我还以为谁跟着我呢。张毅，你不是在凤仁美家盯着吗？你干什么去了？我去抓小偷了。你去抓小偷？你不在凤仁美家好好盯着，你去抓小偷？小偷呢？跑了。你开枪了？没有。那为什么你刚才顶着我的是枪管，是热的，而且还有火药味？你到底干什么去了？你凭什么插我枪？你算老几啊？就凭我们俩从小一起长大，就凭我是你师弟，我不想让你走得越来越远。张毅，你忘了你上次冒充师父在妓院鬼混的时候你是怎么求我的了吗？满意了吧？我可以走了吗？干什么？你想干什么？你犯忌了，知道吗？你是罗桑天的徒弟，我也是罗桑天的徒弟，我们两个不存在谁管谁。插我枪还要搜我身，你到底想干什么？我想看着你越陷越深。少他妈学师傅的口气管我！我告诉你，我口袋里是我盯梢饿了买的馒头，你想开枪打死我是吗？好啊，今天就跟你同归于尽！你开枪啊！你开枪啊！你开枪啊！我已经准备好了，你开枪啊！你别忘了，我们两个从小在孤儿院长大，怎么说我都是你的师哥。你要是忍心亲手打死你的师哥，你就开枪啊！好啊，你开枪啊！你倒是开枪啊！我告诉你，想管你的师哥，你就再学几年吧。张毅，爸爸，你给我买了我爱吃的咸水鸭了吗？买了，这不在钟秘书手里拿着吗？谢谢爸爸。桑天他们想开棺验尸，警察局长不同意。那罗桑天有没有什么新的想法？桑天他想了一个办法，逼迫局长开棺验尸。是吗？什么办法？一个绝招，局长一定会开棺验尸的。什么绝招？保密。保密？替你爸爸也保密，那肯定是连委员长都不知道的秘密了，我就不问了。好了，爸爸火车上有点累了，回房间休息一会儿，你玩吧。我孤独的像波涛汹涌的大海里的一艘帆船，我孤独的像暴风骤雨中的一只海燕，我孤独的像万花丛中的一棵小草，我孤独的像浩瀚乌云中的一缕阳光，我沉浸在孤独的黑暗中，难道这孤独的黑暗真的要把我吞没吗？我孤独的像波涛汹涌的大海。你怎么了？一艘帆船。
我被李梦露的命运感动了。实际上，人无完人。李梦露再成功，也有她孤独的一面。我孤独的像浩瀚乌云中。停！任美，戏不能这样演。你现在只是在背台词，你要进入到李梦露的世界里去，特别要进入到李梦露的内心去。我觉得我演的已经很好了。还要继续深入，要深入她的灵魂里去。哎，行行，这蛮难的，我再慢慢找找看，好吧？我们大家谁都不了解李梦露的内心。其实李梦露，在她辉煌的水银灯下，还有另外一面，我叫她辉煌与孤独。李梦露的死就是辉煌与孤独，是在孤独中疯狂的追求享受，用享受醉生梦死来麻痹自己的灵魂，最后还是没有挣脱黑暗，被黑暗把她吞没了。这么复杂呀、啊、看来你永远无法理解我创作的李梦露。好了，大家休息一下吧。起来，靠边，靠边。你们两个在谈什么啊？小姑娘看到你的表演都要掉眼泪了。是啊，我觉得我的表演已经很好了，可刘笑容还是我没进入到李梦露的灵魂里去。我哪能进得去呀、啊、说句心里话，我恨他还来不及呢。哼哼。哎呀哎呀，你看看这小丫头的脸蛋啊，真的是和李梦露长得是一模一样。要是好好的打扮打扮呀、啊、绝对是个李梦露再生。你这丫头那天说的对，你要演李梦露啊，一定比我演得更像。凤儿美，你什么意思啊？我们不理她。丫头啊，今天晚上有个派对，姐姐带你去，那里啊有很多的名流参加呢。哦，对了，姐姐给你介绍许多的商界的公子跟大亨啊，还有电影导演呢，怎么样？这不行，你不能去，他去的地方都是醉生梦死，你去了就回不来，不是，你去了就学坏了。我要去，我应该多认识些人，我对大上海一点都不了解。丫头，你答应了？既然你答应了，那今天下午到姐姐家去，姐姐那里有好多好看的衣服，你试试穿穿。到了派对上啊，你一定是个灰姑娘，一定能找到自己喜欢的王子的。行，丽丽，一定要答应了啊，不能变了。你不要把人家帮丽丽往火坑里推，我知道你想什么。我也知道你想什么，你在动这丫头的心思，所以我就要给她介绍个有钱人，也就死了这条心吧。来，把这个带上。哎呀，丫头，你真的是比李梦露还要漂亮啊。范老师，你为什么那么恨李梦露？她怎么你了？哎，你不要看那个刘笑容把她写得天花乱坠的，她这个人呀可不简单，太会勾三搭四了。什么？我孤独的像波涛汹涌的大海里的一艘帆船，我孤独的像暴风骤雨中的一只海燕，我孤独的像万花丛中的一棵小草，我孤独的像浩瀚乌云中的一缕阳光。其实他这个人呀，一点都不孤独，专门勾三搭四。什么？黑暗把我给吞没了。他专门是寻找黑暗的女人，干的竟是见不得光的事儿。来，补上。你说他勾三搭四？哎，勾引男人喽。我觉得他不是这样的人，他也是被社会影响的，也是受害者。丫头，你不了解他，我都认识他好多年了，我能不了解他吗？那些呀都是刘笑容瞎编的。
那个施玉泉就是那个报纸的大亨，他起初只是个文学青年，后来他跟李梦露两个人好上了，文学青年就变成报纸大亨了。后来这个报纸大亨又娶了一个名门望族的女儿，结婚了就不要李梦露了。你知道吗？李梦露为这个施玉泉办报纸的钱是从哪里来的吗？是从一个姓赵的政府官员那里来的。后来政府查出了这个官员，把他抓起来枪毙了。那么那笔钱呢？也就不追究了。为什么？因为李梦露的背后还有人为他撑腰啊，所以这笔钱也就不追究了。哎，丫头，你看看这李梦露多不简单。